带你们看看我老做的无油火烧能有多简单。由于家里最近8苞米比较忙，早饭都是我送到地里吃的。今早我问我老送啥吃的，有月饼，给他们送点去。那月饼让我吃的了。那有盒新的吗？那新的我昨晚吃的。一早吃了？也不是一早吃，这还有点儿。还有个小奶呢，你也喝了？奶我没喝。上才上。没上啊？我去买点的了。买了，我做的。我那什么菜点面，我俩火烧上呗。你什么也能弄好？快，我的快。你真有钱，去买吃。这个家管什么都有，这个做点得了，你就去买个火烧得好几块钱。火烧现在1块钱一个了。多少钱呢？1块。你怎么不早放着？早放着，你说去买吃的，我就费那事做。你也没问我。再说你不让我出去，我又不是我让你做火烧。你已经挖了，做吧，下回早点放上。干我什么事？不是你让我出那么，不是我让你做。已经挖了，做吧。老二，你这还发面呢？你这什么才能好？那也快，这东西，你就搞那菜不用全发，搞点醒个10分钟就好了。这不用全发面。就菜搞点醒10分钟就好，你就做吧。面里加入白糖。老二，他这个火烧里面能不能包馅儿啊？你想包什么馅儿？你放在肉里不行吗？你看你胖的，你脖还有脑瓜粗，你想一出是一出。那你放点糖你总行吧？放点糖行。我想这个死一天。面刚和好，我手机就被征用了，幸亏才买了一个新手机。最近苹果不是出新款了吗？但是我发现现在上转转上买二手才更划算。我这台苹果13只花了3600，比新机要便宜3000多。省下来的钱，我又在转转上买了台平板，而且转转是一个官方验二手平台，每台手机都经真人检测，只卖正品。真心推荐，买二手就买官方验过的。怎么还和面了？弄点面，你不放糖吗？面给糖俩搞一点，要不是也熟了以后一加温呢，面糖就溜了。搞点面的它不溜。今儿放红糖。红糖好。哎，这锅碗虽然挺好看，像巧克力似的。好看。俺老包什么我都感觉像包包。包这东西糖，这就是有糖里头，你不捏住它一多影响外流。这就好了。好，这怎么包？老二，你这饼都擀好了，你下锅摞呀？你看你那个修养，你一天是沉不住气，你憋不住屁。这个东西能马上就摞吗？你得搞点醒醒，第2次发面一样发起来，你才能摞。一天你就只吃。摞火烧啊，锅里不放油，小火慢慢摞。也不用倒油里头。不倒，一点不倒，就这么摞。你看不看这饼？这不长起来了？长起来这就好了，这就快好了。这饼你看都鼓起来没？哈。这个夹管等会儿就鼓起来，就好了。带你们看看俺俩做的这个火烧，好吃，好吃了。你就好吃了，你就第一了。你赶紧，你吃饭了，你这个弄出来点煎的，你什么爹送给他们，青岛都没带饭。好。酥酥脆脆啊，好吃。给他们。比较好吃，第一了。去地里给他们送早饭了。别干了，吃饭了。好了。你记得这盘滚10年8把的了。你还行，我操，4把个了。我这来都可贵了。出现点插头。那别人做不做，你做的。他还能走？但是有我的股份这里面。没有奶，你还有奶。不错，这饼不错。
这叫火烧。啊，这叫火烧。那拉倒，还真是第一了。好，别老爸，不要，不要，你喝奶粉，我不吃，我不喝，那你吃，我吃了，我不要。喝点吧，那你喝。谢谢吗？好不好吃？好吃。没有，这火烧。带你们看看我老用花生做的豆腐。之前我老说花生能做豆腐，因为家里忙，一直没时间做。下午干活，我说我想吃花生豆腐。你想叫我给你做花生吗？啊，干那活，别给我干。啊，我一直帮你干呢。干出给你做。不做。行，好啊。咱们不干事，你也叫那把饽饽的。走，你家好。你家收拾走。他让他上中间给称闹啊。买等给你花生地，我称还是不？好啊。老这多少花生？这2斤多的，再兑点大豆里。你不做花生豆腐吗？那么还自己打豆？你那个傻呀！你不兑点大豆里，你花生豆腐就没有纪律了。做在一堆就行。就放一块儿。就放一堆做。兑不做就行。那要大豆腐。兑点大豆就行。这种泡一宿，明早就可以做了。你这花生和黄豆它怎么分开泡了？分开泡。这泡黄豆。你这黄豆能有多少豆？不到1斤。这花生就兑这豆就行了，少兑点。这泡一宿呗。泡一宿就好了，明早就能做。妈起来了。不喊我。哎妈，怎么喊你一遍一遍，喊几遍？你说等会儿。再不起来，都泡臭了。再聚会俺俩对象可以磨出来。那怎么混一块儿？他俩搞一气氛。准备把花生磨成豆浆。加水呀？加水。好，行。这应该叫花生豆浆，出锅了啊，闻味儿还挺香，挺浓的。好，再加水。我老给我姥爷喊回来干活。老这一看就是能用着人家，那个给人给扫一扫。用着你不得对你好点吗？你不给你家热情态度，你当是什么？累不？这是准备开始吊豆腐包了。太厚了。再加点水。把里面豆腐渣剩的豆浆给挤出。吊好的豆浆下锅烧开。俺姥爷开始调卤水。老爷开始点豆腐了。你不能丢手艺啊！你不能丢手艺啊！这我也不会的。豆腐有点开始成脑了。把点好的花生豆腐倒到豆腐包上。用重物压在豆腐上，把水压出去。看耳朵的花生豆怎么样？是不是第一了？挺好啊，是那个样。老，你这豆腐中午想怎么吃？怎么吃？炖着吃，炒着吃，怎么吃都好。我听说那个排骨炖豆腐泡好吃。你早说我豆腐都不给你做。家还剩2根排骨了。上回买剩2根。少，才少。你这豆腐不配排骨不瞎的吗？
豆腐切块，准备做豆腐泡。吃饭吧。对，你看这菜，你吃吧，这豆腐真好吃。你尝尝你点的这个豆腐，你看丢没丢手艺？是不是？挺好吃的。好吃。这场豆腐做的挺好。这个比那个正常黄豆做的那个要香。好啊。妈，这好吃，你尝尝。你自个点的，你不尝一尝？怎么样，老爷？好吃。别这个地了，老爷。你自己尝一块，你老听俺姥爷干什么？炕带香，不像他带香，我就带原我带的呀。哎呀，挺拔的挺香。哎，尝尝这个花生做的豆腐，蘸点酱啊。妈，这花生豆腐真香。好的。这老长时间来点这个饼，上你门前炸点吃的，哈老爷。我要吃点饼。好，好嘞。真香。再来上一块排骨。来吧，你让人尝尝。这排骨炖到时候了。那那会儿。看你待会，真要弄大豆。哎吧，现在这农村，哎呀，这个生活就真第一了。你说吃什么东西，你做上你说鱼啊、油啊、豆腐，那随便的。挺好，挺好，挺挺好。好啊，那点知足啊，农村现在这生活挺好，挺好。哎，这饭果真估计啊，一口米汤。来一口花粥。来不能来。来就得这个。他们家几乎都一样啊，农村不行啊。